曾经用这个处方治疗10几年的咳嗽，气喘一下就好了啊。诸位在看咳嗽痰饮的时候，我们常常会问病人：你咳嗽气喘，请问你是吸气困难还是吐气困难？病人说：吸入困难，吸入呢为肾，吐气困难呢吐，吐出呢为肺。肾如果肾气很正常，肾气很强，你吸气的时候，从鼻子气一路就会气会到肾脏去就因为肾脏可以纳气，所以因为肾可以纳气，所以肾为肺之子肺气会下降，直接会降到肾脏里面来。当你肾脏有问题的时候，你吸气就吸到肺就出去了，就没有办法吸得很深。同样的，吐气的时候是肺，所以如果这个病人呢上气，比如说咳嗽上气，他是吐气，非常不好吐，我们就知道是肺的问题肺的问题。那射干麻黄汤呢，因为是寒饮，所以病人一定没有口渴，对不对？一定寒饮，然后舌苔是白的，那一般来说，只要有咳嗽，我不管你是虚热还是寒饮，大部分都晚上3点到5点都是会醒过来，不能睡觉，就是因为这个肺里面有问题。